惊艳了众多人。而日前，古力娜扎拍摄了一组赫本风的大片，来自新疆的古力娜扎五官立体，与赫本精致的五官有相似之处。仔细看，眉眼之间能找到几分赫本的影子，黑白色调突出眼部细节的打造，从侧脸看去真的很像奥黛丽·赫本，比起吴昕来更加的让人惊艳。果然，古力娜扎的底子摆在这里，冷酷的眼神增添几分高冷的气质，剪裁得体的大衣突出身材。古力娜扎一直有清新美女之称，很多人都把她的脸蛋评价为最美的脸蛋。这次穿着刺绣的红裙子，这条红裙子显得很有仙气又美艳。身穿红色秋装，尽显纤细的玉腿，脚踩一双红色高跟鞋，尽显美艳动人。古力娜扎颜值高，身材好，衣服搭配不知如何呢？古力娜扎高榜小丸子，身穿一件 V 领珍珠礼裙，搭配钻石项链，肤白貌美，美得像是大师笔下的仙女。